好呀好呀，小花小花，别这样别这样。啊，这是啥表情呀？准备狗，准备好了，开始冰球喽！来看看能不能防住我这一脚。哎，对不起，打扰了，看来我天生就没有踢球的天赋啊。好的，合作愉快，下次再见，拜拜。哎，你别走啊，别走啊，美女。哎，美女美女，留下来玩一会儿吧。哇哦，小狗蛋糕终于吃到了，来一勺。我这有个勺子给你。牵上我心爱的大黄狗。哎，掉了掉了掉了，给我捡起来。哦，这就对了，还挺懂事。哎，看看我的绳子掉在地上，会不会给我捡起来呢？牛牛牛牛，我去，这怎么跟版本当中的不一样啊？小家伙为什么跑到冰上去？哎呀，你看变成落汤狗了。站起来，你给我站起来，又在这里耍赖，无敌耍赖大懒猫。起来起来起来，老痒痒老痒痒老痒痒，哎，真赖皮。哎，搞什么呀，睡觉都能自己掉下去，太蠢了。看我的二哈。哦，好厉害的样子，这么神奇吗？你比我更厉害。你们在这搞什么呀？看看你们妈妈都已经瘦成这个样子了，还在吃。哦，这混出来一个什么东西啊，快看一下。哎，小黑啊，不要以为我没有看见啊，你这样做有点不太好吧。我的刀呢，我的刀呢，跑什么呀，小猫咪。哎，我的鱼呢，什么玩意在我头上。哎，是一只老鼠吗？我没有看错吧。哎，在哪里，大白天的见鬼了呀。好，捡捡完了给你小费。好的，猫蛋，一定给你好好服务。这个发型你看满意吗？还行吧。走啊走啊狗，你长太胖了，站不起来是吧？不是主人，我恐高。恐高恐恐什么高，给我起来。哎，不要迷恋哥，哥只是一个传说。你说什么，你什么时候当了他们的老大了，还让他们给你按摩？一二三四，再来一次。小黑好厉害呀、啊！小黄小黄，你是不是搞错了对象啊？这不是你妈妈呀？哎，这个小黑居然还挺配合的。哦，快看快看，这里有一群小奶狗坐着的摇摇椅。哇，这是用口罩给他们做的摇摇椅，好享受的样子，一点都不乱动，看样子是太快乐了吧。哦哟，这里居然还有一个更快乐的，这个家伙居然随波逐流，太爽了吧，看得我都想去坐一下了。好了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，小伙伴们，你们喜欢哪一条狗或者哪一只猫呢？欢迎在评论区留言。本期就到这里，下期记得继续，拜拜。